驶开车在怀孕老婆突然听到疑似从远方传来声响，下雨天可以放鞭炮。有了吗？因为放不了了。突然被拦腰撞击，夫妻俩惊魂未定，就看到警车在后头追捕。有枪吗？有枪，这里有放枪。 急着确认老婆跟肚子里宝宝没事，原来刚才是远警开枪。26号晚间，台中大甲警方闹街围捕嫌犯。一对夫妻休旅车被嫌犯撞击，黄太太扶着大肚子牵老公走进急诊。当我回过神来的时阵，警察3、4个伫遐咧敲迄只肇事车啊，大家就讲的，伫迄边啊吐2、3盖啊。不止轻微脑震荡，车也完了。这个破伊哦，这冲撞力真大呢，啊个这个都叫走哩。后座车门不止凹进去。 拉也拉不开，修车费一估竟然要37万，可嫌犯跑了，找谁赔？台中市政府警察局有编列预算，就是要给我做修车费用，但是最高敢若5万块尔。警察是跟我讲，伊是拢无啥保险啦，无厝无车无财产，啊伊要赔啥赔？伊嘛是双手一摊讲我没钱。下车！下车！下车！ 罪魁祸首逍遥法外，至今只找到一条救济方式。台中市警局给第三方财损慰问金，最高可领5万元。修车费领快40万，市政府警察局再结5万，哎，差别太大。倒霉被警匪战波及，领不到1/7补偿，根本没法修车，剩下的只能被动等嫌犯落网。三立新闻吴一哲、李建颖 SM 小组台中报道。 警车在国道发生车祸，冲入3米深边坡，远警和要押送的男通缉犯3人受伤。受损严重的警车就停在派出所的后头。这是发生在去年年底的时候呢，警方在国道上执勤勤务，没有想到失控摔落边坡，而这台车因为受损相当的严重，因此现在只能等待一切的程序走完进行报废。云林警方为包抄拒检毒品通缉犯，警车被当成沙包，车头几乎撞毁，只能等待报废。我们警察局的后勤科后勤的单位呢，也会来做统一的车辆的修复，正方车或巡逻车会相关的保险也会跟我们来做处理。警方追捕嫌犯情况无法预期，但万一波及第三方怎么办？破门攻坚，警方为执法，屋主通常找房客求偿。4月底彰化摩铁嫌犯拒捕用伙房，财损业者也只能向嫌犯求偿。如果是警车不慎撞伤人，以台中市为例，市警局每年固定编列110万作为第三人慰抚补偿金。我们警方没有任何过失责任的话，这个部分的话是。 运用的是那个补偿金的预算，如果是死亡的话，会发放新台币20万元。100万补偿金，财务上限5万，轻伤者1万，身障是5到15万，死亡20万。民众若请求国赔，警方就启动另一个机制，照我们的因公涉讼补助的预算的规定，来协助我们远警聘任律师来协助我们的远警。人民保姆为维护社会秩序，尽可能不波及无辜，但真的情况失控，会依法保障民众，也保护第一线辛苦同仁。三新闻中部综合报道。